大风天气，你的车还安全吗？如果说树木或者是刮落了广告牌，导致砸坏了车辆，这个时候应该怎么办呢？首先是大风天气是否属于不可抗力，是否能够因此来免除责任承担呢？像这两天华北地区所经历的大风天气是不属于不可抗力的，因为天气预报已经提前进行了预警，不属于没有办法预见或者是不能避免且不能克服的客观情况。除非有证据能够证明目前是属于自然灾害的。另外，就算大风天气能够被认定为属于不可抗力，那免责的前提也需要是相应的主体有证据能够证明已经尽到了相应的管理、维护、警示或者其他的安全保障义务。如果说很不幸车被砸了，这个时候应该找谁来维权呢？发现车辆被砸后，首先第一步要进行拍照或者是录制视频。之后，车主如果要通过诉讼的方式解决，则需要证明：一、车已经被砸了；二、车是被树木或者是掉落的广告牌砸的；三、这个树归谁管，或者是这个广告牌是归谁来进行管理。举例来说，一般像小区中的树木是归物业公司进行管理，当然也有特殊情况，不同的地区可能有不同的规定，有的也会归为绿化管理部。第三个问题是，车辆被砸后，车主能主张哪些赔偿呢？首先是车辆维修费用，在实务中一般能够支持的，需要是已经确定的维修费用，像比如通过评估公司进行评估过的，或者是已经实际维修完毕了，这个钱已经支付出去了，那提供对应的票据以及支付记录就可以。第二个是定损金额，第三个是交通费。因为车辆被砸坏了，如果上下班的话，可能需要选择其他的交通方式，那么因此所支出的交通费也属于给车主所要造成的损失，车主也可以进行主张。第四个是误工费，误工费一般是适用于营运车辆，比如说出租车或者是网约车这一种。第五个是车辆贬值，绝大多数情况下贬值都是没有办法得到支持的，除非这辆车是新车。如果车辆是新车，车辆被砸毁以后，车辆的贬值是可以被支持的。另外，因为大风天气的原因，可能有的车主根据周边环境或者是一些设施，并没有把自己的车停放在自己的停车位上。就算车辆没有停在自己的固定车位或者是其他的收费车位里，也可以主张以上损失，只不过是有可能会酌定车主要自己承担一小部分的责任。大风天气，车被砸了，不用担心，看这个视频全部搞定。关注张律师，讲述你听得懂的法律知识。